前几天他就吃不下，刚开始就发现脸有点浮肿，药刚开始没发觉，等到了医院我们才知道。来到我们医院之后，完成了一些检查，很快呢诊断明确，患儿是一个肾亚球肾炎，诊断了急性肾功能衰竭。患儿当时肾功能是有白蛋白、低蛋白血症，肌酐是315.2，正常人的60左右，已经高出正常人的5倍多。感染性的急性肾炎，严重的往往会面临3个并发症，一个是循环充血，一个是高血压脑病，还有呢急性肾功能衰竭，会导致他一些中毒症状，严重的会有生命危险。急性肾炎儿童之间是比较常见的，它就是有前驱感染史的肾炎表现之前半个月到1个月之间，多半是呼吸道感染或者是一些皮肤感染，后面呢引起一些免疫的变化，导致了肾脏受损。患儿入院之后，我们给予了一个系统的综合治疗。第2天自行排尿了300毫升，虽然处在一个急性肾衰，但是如果通过治疗能够排尿，不需要急诊透析。